在艺术的这个过程当中，零到一是最难的，所以我一直也在说，艺术市场也是零到一的市场，它是没有模板的，啊，它不是一到十的市场，它如果一旦是复制的话，我觉得那就是公益吧。我是戴伦华，我生长在北京，小的时候呢就特别喜欢这个戏曲啊，所以慢慢的呢，在这个上学校的时候呢，就是做小学音乐的指挥，然后美术课代表，然后一直到音乐学院，在20多岁时候创办了自己的这个公司。第一个交流的工作呢是把中国的京剧然后带到了东京啊，带到了日本，做了之后就一发不可收拾。在这个过程当中，一边做着传统文化的这个传播，还有开发之外，然后就开始一边进行一些收藏的体系的这种建立。从市场的角度来讲，我们一定还要考虑到让艺术家有良好的生态的一个发展。2015年的时间呢，我带领团队我们去了意大利，我们馆藏的藏品有一幅非常巨幅的一个作品，叫梦中园啊，叫 Dream Garden。 作者呢用了10年的时间陆陆续续完成的，是总长是14米9。世界上来讲也很少这样的巨幅的作品出现，我这愿望就是把这部长幅的巨制作品做成一部歌剧。但是中间呢有一个发生了一个不幸的一个事情，就是这个作曲家和指挥家去世了。我们想这样的这个研究的成果也不能中途而废啊，所以我们就把他研究的成果请了中国的作曲家莫凡先生，把它做成了声乐套曲。我认为就是通过原创的艺术品做成了声乐套曲还没有，是我们第一个以民间美术馆的身份做出了以后登陆到了国家大剧院也出完了，然后把空间的艺术、视觉的艺术、声音的艺术和时间的艺术结合到一起。2019年，我突然有一天呢，根据我自己对艺术的这种体悟，然后进行的书法的这方面的创作，所以在2019年的时候，就在东京的寺田松竹美术馆美术馆，我们做了个人的个展。进入到创作的状态来讲，我就把我自己所有的其他的这个角色全都抛弃了。我认为就是艺术的这个创作，其实它是无预设性的，这个无预设性呢，可能才是激发你把你自己原有的情绪啊、感受啊去表达出来的。它更需要的是你的那个时间的经验的积累，以及对生命体悟的感受。所以在这个过程里，我突然发现，我小时候的那些所见到的、所听到的对艺术的爱和热爱，突然在这个点爆发了。所以我就尝试着我自己作曲，我自己即兴演唱，所以我将京剧的戏曲的元素和歌剧的元素结合在一起，做了即兴的这个声音的演唱的表达。和视觉艺术就是将我书法、我的绘画充分的通过我自己对音乐的理解，在所有的作品里边，它都有非常强烈的有和声，看到就像这个有和声有旋律，然后它之间也非常有很重要的切分，还有包括停顿。我觉得我更愿意做一个就是多元化的多元化的视觉的一个推动者，能够去创造什么就去创造什么。2021年在微软的亚太研发集团的中心，然后做了时空之舞的发布和讨论，那就是通过 VR 艺术将书法
将我的绘画融合到一起，形成了一个多维的立体空间的一种空间的传达，体会到艺术与科技融合到一起，它给你带来的无限的这种延展的空间。每个人其实都可以有创作的能力，都可以能打破自身的这个局限。